欢迎加入1800新闻1.0的新闻直播。大家好，我是王欣怡，今天是周五晚上，欢迎大家加入我们的直播留言区，在线上可以跟我们一起留言互动，一起聊天聊新闻。新闻首先，我们先来看到娃娃机店这里出现了蒙面的窃贼。有一名男子呢，他清晨到公馆商圈的一间娃娃机店，就走进了没有上锁的储藏室，一偷就偷走了一大袋日本的航海王公仔，市价大约有8000元，而且他带着面罩，只露出了眼睛还有嘴巴。后来警方逮到了人，这名男子居然说他精神状况不好，不知道他有偷窃。等到他有意识的时候，这些公仔已经在他面前了。穿着蓝色上衣、戴着安全帽的男子走进没有人的娃娃机店，但却不是要投钱玩夹娃娃，而是闯入没有上锁的储藏室，摸走好几盒模型公仔，一个个放进袋子里，甚至装到满了出来。结果一提起袋子，正要离开的时候，其中一盒还掉了出来。男子就这样提着装满公仔的袋子，另一只手扶着走出娃娃机店，正要被监视器拍到他的庐山真面目，没想到他竟然戴着黑色的面罩，只露出眼睛和嘴巴，企图躲避追捕，实在太狡猾。事情就发生在20号台北市罗斯福路4段公馆商圈，这家娃娃机店的台主在清点储藏室的时候，发现少了10盒公仔。内容物就是一些正版的海贼王公仔，然后总金额大概是8000左右。因为我基本上是每天都来啊，然后因为我大概知道我的货品有哪些，所以可能被拿走我也大概知道拿走的数量。察觉到不对劲，立刻报警调阅监视器，发现有蒙面男子在清晨闯入偷窃。警方比较他的身形、犯案动线还有车籍等线索，掌握这名简姓窃贼，要求他到案说明。不过他却自称精神状态不好，不知道自己有偷窃。当他有意识的时候，公仔就在他面前了。然而嫌犯家里有许多海贼王公仔，台主也不确定哪个是被偷的，因此双方研议自行协调赔偿，而窃贼也遭到法办。其实我这边其实本来放很多正版公仔，然后后来就是把比较贵重的一些就是先移到可能家里或是其他储藏室，然后就是上面有加一些柜子之类的。台主强调也会将柜子上锁，以免又被窃贼有机可乘，造成更大的损失。 TVBS 新闻吴俊伟、陈家彤台北采访报道。另外我们来看宜兰苏澳有一名陈姓男子，他在最近清晨5点的时候，居然到一处民宅前面砸车，而且案发之后他没有马上离开现场，而是在这里待了好一阵子，等到警方来了之后他才开车离开。事后调查发现，原来是这名嫌犯跟车主之间有金钱纠纷，而他跟朋友最近喝酒聊天聊到这件事情又想起来，所以心生不满才去砸车。车辆停靠在路边，副驾驶座跑出一名男子，拿出棍子，二话不说就往黑色轿车砸，越打越气愤，后面砸不够又跑到左边动手，巨大声响也吓坏附近民众。惊到我离楼顶的时阵都因为超超蹦蹦蹦完就归乡，煞归乡。哦，环境久，因为囡仔遐边边嘛想暗时啊一大堆，一大堆拢定来催伊。惊一步，暗时啊嘛拢安尼急急叫。事发在宜兰县苏澳，23号清晨5点半左右，天才刚亮，一名37岁的陈姓男子到忠孝路旁的民宅砸车，前后打了整整3分钟才罢休，甚至动手后并没有马上离开现场，还在马路上绕个大圈，停在对面待了好一阵子，直到警方接获通报抵达现场后，他才离开。经警方调查，双方当事人系因先前纠纷自生嫌隙，造成陈姓犯嫌心生不满，而致无姓被害家中毁损车辆。警方调查，原来当天陈姓男子与朋友喝酒，突然聊到与无姓被害人的纠纷往事，心生不满，于是前往对方家中理论，没想到对方不在家，隔了2小时后又折返，直接拿甩棍砸车。原警已经锁定嫌犯身份，并通知到案说明，男子恐怕涉及恐吓及毁损罪。酒后突然想起不愉快的过去，就愤而到对方家中砸车，现在双方纠纷也再加一。 TVBS 新闻简大成、杨琪、宜兰采访报道。好，一起来关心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他的住家在今天早上遭到检调搜索，而柯文哲也被带去廉政署来应讯。而民众党在今天下午也紧急召开临时中央委员会议，一度传出在会议当中呢就要推选代理党主席，但是最后立院党团总召黄国昌说，全党一致都相信柯文哲是清白的，所以不存在代理党主席的问题。
相信清白，柯P加油！相信清白，柯P加油！力挺主席到底。就在柯文哲被剪掉征讯，民众党紧急召开临时中央委员会议，一度传出会中就要讨论，甚至推选代理党主席，并没有提到代理党主席的问题。即刻成立中央紧急应变小组。黄国昌说没有讨论到，反倒是成立紧急应变小组来因应减掉下一步。但柯文哲已经请假，现在还要面对司法调查，万一下一步被声压没有代理党主席一职，就怕民众党变成一盘散沙。我们相信柯文哲主席的清白，所以这件事情不用沙盘推演。本党有本党的制度，接下来我们一切都会按照制度进行。因为像先前新竹市长高虹安被起诉，民众党将他停权，前党员马志威遭说要禁见，民众党直接开除。柯文哲司法遭遇是否面临党纪，民众党只回应按照党章处理，倒是对于减联动作很不能认同。柯文哲主席有连续周瑜修秘书长说减联不断的催促，请周瑜修秘书长赶快来中央党部开门，有什么必要性来搜索台湾民众党中央党部。在搜索台玻大楼的时候，检联也到党部敲门。民众党批评，明明已经告知这里没有柯文哲办公室，检联人执意要搜，动机不单纯。而且一早检联进入柯文哲家，还一度传出柯文哲彻夜未归，为了避风头。柯文哲事实上今天一大早都在家里，好，这个是未经求证凭空捏造的假讯息，这个我们要严厉谴责。民众党现在定调全党挺柯文哲到底，外传的权力斗争极力撇清。TVBS 新闻许峰与谢宏软配采访报道。柯文哲的住家被搜索，外界都是非常的关注。而事实上，过去靠很多柯黑不断赚流量的网红呢，他们也继续的加码爆料，就是希望可以跟上这一波话题。但是值得注意的是，其实柯文哲被调查，不只是台湾人非常关心哦，关键字在微博跟百度也都登上了热搜。来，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住家外头挤得水泄不通，但等等，镜头往旁边一转，网红四叉猫正在毕业忙着自拍，都在看历史画面啊。这关键时刻说什么也不能错过，毕竟他一路紧咬柯文哲政治现金风暴，这回剪掉出手，柯黑网红名嘴各个板凳搬好，准备吃瓜。柯文哲，我觉得他的心态是企图想要用这个政治事件来解读他自己的司法事件。柯文哲被搜索，难免让外界联想和微晶集团主席沈庆金有私交。即使柯文哲认了，沈庆金曾约他去桃竹影园唱歌，但强调只去过一次，而且时间点在总统大选后。不过这说法和国民党议员钟小平所知的有出入。那柯P有说谎，之前也去过一两次啊。哎，在那个当市长的时候，还有呢，他大家也看到，也讲了那个市长是公园，他曾经也拜访过市长啊，到市长他的办公室啊。面对网红议员铺天盖地指控，民众党也找来名嘴开直播反击。那你这么大动作，我觉得已经不是司法的问题了。其实包含很多名嘴都在讲啊，郑文灿、高虹安、柯文哲都已经预告了。这是政治的问题了。另外，柯文哲被调查，登微博热搜第十名，百度第十九名。看来热闹的不止剪掉搜索现场，还有网络战场。TVBS 新闻吴奎元传情台北总报道。柯文哲遭到搜索，外界都非常的关心。而资深媒体人周玉蔻也爆料说，民众党的柯文哲其实早就要在下周一，也就是9月2号之前前往美国，而他的妻子陈佩琪呢，预定是30号晚间要带小孩启程。而对于这样子的说法，民众党发言人则是驳斥哦，酸说难道又是躲在哪里偷听吗？更指出柯文哲原本应该是按计划考虑要在9月21号访美一周，但是现在柯文哲深陷相关的风波，传出连美国在台协会都联络民众党要直接关心。一心搭上坐车，柯文哲没回应。我很苗条，先打定主意要躲去美国吗？妻子陈佩琪同样低调不回。资深媒体人周玉蔻爆料，柯文哲按计划9月2号要赴美，陈佩琪则是8月30日晚间要带小孩去美国。周玉蔻小姐正在造谣，不知道她是从哪里偷听来的。柯文哲原定下周相继会跟这个新加坡跟日本的学者来进行访团的交流，美国国防产业论坛的拜会时间点
初步草拟是在921要前往美国，并且呢是在927返回台湾。证实柯文哲有评估九月下旬访美去台美国防论坛和拜会海外侨胞，但尚未进入机票、饭店采购事宜。只是柯的动向，美方盯紧紧。柯文哲28日传出隔天将请假，据悉 AIT 就联络民众党询问怎么回事，以及黄国昌和林富南会否真当代理主席。非常感谢哦，我们美国非常重要的 AIT 的协会，我们美国的友人，他们所表示的关心跟关怀，那我们一切都会依照制度来加以进行。TVBS 也掌握欧洲和东南亚国家的驻台代表处，同样关切柯陷入的风波，寻多管道加以了解。媒体人周玉蔻则声称掌握柯30日早上面对来搜索的简调，表示：“你确定要这样做吗？这样做今天晚上会酿成政治风暴。”民众党则痛批周玉蔻分明在造谣。不过，外国媒体很关心柯文哲的动向。日本 NHK World 写道，台湾第二大反对党魁因丑闻请假。彭博社则以前台湾总统候选人称呼柯文哲，并报道他请假。柯文哲种种争议惊动国内外。TVBS 新闻，谢宏瑞、朱光宏、杨佩宇、刘婷婷 ，S 小组台报道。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应小薇他因为涉入金华城的弊案，现在已经遭到羁押禁见。而现在国民党中央也迅速的表态了，说这一件事情受到社会瞩目，目前呢会先交由市党部的党纪委员会处理，后续再快速的交到中央党部来核定。而其实根据国民党的党章规定，一审判有罪才会停权，但他们也说了，如果是严重的影响党内的声誉，同样可以马上处理。蒋万安出席活动不免被问到同党北市议员应小薇被收押禁见，身为市长总得有个态度展现，一定会依法从严处理，密切的关注案情的发展，事实到哪就处理到哪，强调该怎么办就怎么办。毕竟金华城这案检调已经到了收网阶段，除了连检正在办，北市议会同样在查。应小薇自从2018年开始，除了三次向市长陈情金华城的案之外呢，也高达30次召集市府相关承办同仁来到他办公室啊，来到他办公室讨论如何在没有法源的基础下增加对于金华城案的容积。身为金华城调查小组成员的民进党北市议员赵怡翔爆料，应小薇除了在台面上的三场便当会外，台面下邀请官员的各种讨论高达30次，随着外界各种会声会影，国民党中央也不得不 do something。 本案为社会瞩目案件，我们将先请应小薇议员所属的台北市党部考纪委员会依照党纪处分规程召开会议，针对涉案情形进行议处，接着再由中央党部考纪委员会于近期内尽速召开委员会议。根据国民党党章，一审判有罪停止党权，二审仍维持原判，会撤销或开除党籍。不过这些都还是有前提，如果党内认为此案对声誉有损，仍可直接处分。而这回应小薇案，马上评估既党纪和党内先前几案相比，确实处理较积极。台北市李维庄台北参谋长。金华城相关的弊案，其实现在呢进一步在调查，却发现了议员应小薇他不但带着威金集团的主席沈庆金一起参加市府会议，甚至还放任沈庆金辱骂官员哦。如果官员坚持反对，应小薇就直接找柯文哲帮忙，而且柯文哲不止不挺自家人，甚至还请秘书去质问官员为什么要反对呢？对此，台北市议员游淑慧就透露，其实很多人都被施压，甚至有公务员用颤抖的声音说压力真的非常的大。包含多委会在内的多个会议都质疑容积率释法性的问题，不过最终还是在2021年的9月9号拍板，容积率调整到840%，而会议地点就在市政大楼的 N206审议室。金华城案的源头就从此展开一切，通过的委员名单也曝光，从副市长彭振声、时任秘书长陈志明、设计公司负责人宋振迈、退休教授彭振明等20位名单，多为多跟建设背景相关委员，而解套金华城容积导火线就在这。应小薇与柯文哲三场的便当会议记录，从2020年3月柯文哲口头承诺把金华城案送进都委会，在第三次的便当会结束，则指定彭振声担任金华城案 PM， 并才是尽速办理文件。
会议指示，甚至给同仁压力，这所有事情柯文哲都干了，打脸他自己之前说的，我没有办法干涉都委会的决议啊。不止帮忙补考，还一路开绿灯。据悉，应小薇还带着沈庆金直接参与都委会会议，甚至当场辱骂公务员。若都委会仍有不同意见，就找柯文哲处理。先透过秘书传讯息，要求都委会人员三天内交报告，说明反对理由。后来我得到的答案是一堆人，甚至有公务员压力大到用颤抖的这个口气问我说，他们会不会被关？我们的压力真的很大，他们是希望这一些压迫他们的人可以受到法律的制裁的，等于公务员得顶住两方压力。因为在2020年十月的会议，就有不少专家学者质疑容积奖励是法性争议，隔年也有多位专家反对，怕到时候会出问题。图利的部分一定是上级指示、上级交代，而非这些公务人员，所以从公文书里面就可以看得出来大家的无奈。当时金华城背后的这股力量，现在看来真的难以承受得住。TVBS 新闻林荣盛、林宇轩台北采访报道。好，我们先把镜头转到美国，我们来关心的是美国总统大选目前的状况哦。我们知道美国民主党总统候选人贺锦丽，他把他的电视专访处女秀给了 CNN。专访当中，他也提到，如果他当选的话，其实也有可能会邀请共和党的人士入阁。但是 CNN 也质疑贺锦丽在环保的议题上面立场感觉好像有一点改变了。而至于他的对手川普，在看完整个专访之后，只用无聊两个字来回应。贺锦丽和华兹在乔治亚州造势，特别前往烤肉店与选民互动。四年前，拜登在这里以0.2%惊喜翻盘，贺锦丽希望重演胜选攻势。When he called you and said he was pulling out of the race, what was that like? And did he offer to endorse you right away, or did you ask for it? We were gonna sit. We were sitting down to do a puzzle, and the phone rang, and it was Joe Biden. I asked him, "Are you sure?" And he said yes.贺锦丽接受电视台专访处女秀 ，CNN 主播问到未来阻隔问题。You had a lot of Republican speakers at the convention. Will you appoint a Republican to your cabinet? Yes, I would. 贺锦丽说不排除纳入共和党人，让政府组成更多元。And in 2019, you said, quote, "There is no question I'm in favor of banning fracking." Do you still want to ban fracking?No, and I made that clear on the debate stage in 2020. 曾赞成禁止水力压裂开采天然气的贺锦丽也被 CNN 质疑她的立场有所改变。Policy or scientific data that you saw that you said, "Oh, okay, I get it now." What I have seen is that we can grow and we can increase a thriving clean energy economy without banning fracking. 这场专访，川普当然也有默默关注。You didn't want to go in alone.How do you think President Xi is going to deal with this? Oh, he's just savoring it. So she went in with this vice president guy that nobody ever heard of. 川普大算贺锦丽不敢单独受访，才找华兹陪同。他还在社群媒体上用“无聊”这个词形容贺锦丽这次的专访。点新闻综合报道。好，不知道大家玩过了吗？大陆国产游戏《黑神话：悟空》它的热潮还是持续的在燃烧，而有年轻人就干脆直接理出了一头黑悟空的发型造型，这走在路上当然吸引非常多人围观。做完以后，在场的所有人都觉得太帅了。金色毛发、闭眼动作，大陆浙江一名理发师在客人后脑勺打造出黑悟空发型，超级逼真。最近呢，《黑神话：悟空》特别火嘛，给他设计一个悟空的发型，他。先在后脑勺理出五官，接着将黑发染成金黄色，再用黑色画笔加深轮廓，活灵活现的悟空造型大功告成，男顾客大呼超级满意。Whoa. I can't wait to go to China, bro. I'm doing a full tour.黑神话悟空风靡全球，平台 Steam 上已有来自超过30国的玩家，游戏中推动情节发展的陕北说书也跟着爆红。浑厚唱腔由陕北说书传承人熊竹英演绎，作为陕北地区的传统曲艺，也被称为黄土高原上的即兴说唱。儿子给我发歌说，老师你火了，后来慢慢一步才知道说这个是很火的游戏，结果很火。火爆的还有黑悟空主要取景地山西古建筑景点晋城铁佛寺，每天限流500人，天天爆满，预约已经排到9月2号。原以为
游戏预告片里面的已经很震撼了，但是线下看到实物的时候还是让我大吃一惊。游客大量涌入山西，景点网约车需求比去年大增99%。另外号称孙悟空诞生地的连云港花果山景区也宣布黑神话悟空通关者可免费获得门票，要来抢占这波旅游热潮。 TVBS 新闻庄启源、蔡一杰综合报道。好，我们来看到的是新庄庙街商圈，这里出现了女窃贼，而且她在短短的30秒左右就偷走了裤裙。行窃的当下，她是靠着蹲下还有同色系的衣服来掩人耳目，直到店家理货的时候才发现东西短少，调阅监视器才发现原来被偷了。不过附近店家其实也坦言哦，真的是防不胜防，尤其是放在店家外面的陈列架，因为没有专人顾，常常都会担心衣服被偷。迷你短裙、低跟凉鞋，没想到这时髦女子却是窃贼。这时已经瞄准好商品下手，先假装翻开衣物，但接着就拆开衣架，只下一秒看了几眼就顺势夹到腋下，不断左顾右看，确定没人看到，店员也不知情，离开前还继续假装多翻几件，30秒左右就偷走390元的裤裙。这名女窃贼就是利用这个同色系的衣物，所以当时呢也选了这个黑色来当作保护色，顺利把衣物偷走。神不知鬼不觉，店家没发现外面有人，等到看到就怎么只剩空衣架，才惊觉被偷。事发在新庄庙街商圈28号晚上8:41，监视器画面抛下网之后，网友说这是惯犯，手法很熟练，还说挥挥衣袖就顺便带走。而这也是店家开业8年第4次被偷，每次都是不同人，而窃盗事件在庙街商圈的确不少见。我在这边做20几年了，也被偷过3次。其实我们都会看，而且我们这边都是落地窗，然后所以就是我们在里面包货啊什么的，我们其实都会看。大多被偷也只能摸摸鼻子，毕竟在外面的陈架都是促销品，要吸引客人上门，但没人顾也成窃贼目标。除了在上头加监视器之外，只能靠店员提高警觉。而这名女窃贼，警方也掌握到相关行踪，在偷完裤裙之后就步行往景德路方向离开。新庄派出所以调阅监视器厘清案情，并已掌握一名犯嫌动态，将持续追查。窃盗行为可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拘役，或是罚50万元以下。针对网友肉搜这窃贼的名字，警方也没有掌握，说还不能证实。而这回虽然被偷的只是件390元的裙子，金额不算高，但对小本经营的服饰店来说，已经造成冲击。节约新闻，张志敏、嘉庭、新北从报道。好，今天开学哦，不过在马路上却出现了危险的景象哦。桃园有高中生疑似他们就在开学前居然4天骑着机车上路，而且甚至有学生直接趴在机车的车头，这也让旁边的路人全都看傻了眼。两名身穿蓝色运动服的男生坐在机车后头，前方身穿白色衣服的骑士加油门将机车往前骑，不过仔细看前方竟然还有一名同样身穿运动服的男生就这样攀附在机车车头上，一旁经过的骑士及附近住户看到机车四贴的情景全都替他们捏把冷汗。那个是太超过了，但是太明显了，那是叫警察来抓我的感觉。有民众29号行经桃园玉山街，遇到几名高中的学生疑似开学前夕返校日准备前往学校，机车没好好骑，不止双载，甚至直接3贴，前方再多一个人，也让这名目击民众直呼，早上出门就遇到这种状况，让他看傻眼，也呼吁学校应该重视这个问题。就是说，加强的一个做宣导，学务处已经找学生，好，那再做一个学校的一个校规。校方表示，白衣骑士并不是学校学生，会针对影片中其他在校学生加强机车的道路安全宣导。违反第43条1项1款规定，可处新台币6000元以上36000元以下罚款。警方表示，将根据影片中车牌号码找到并通知车主了解实际状况，如果违规属实也会开单告发。回到现场，路幅其实并没有太宽，上班及接送小孩上课的民众也很多，就怕学生一个不小心人数超载，机车重心不稳发生危险。另外在宜兰也有惊险画面，一辆拖板车准备从路口右转，遇到8岁男童骑着脚踏车正好要直行，疑似视线死角，结果当场压到单车。拖车一定都有死角了，反正一定看不到了。好好好，
只能说行人也是要注意了。29号下午2点多，宜兰市校舍路阳明二路口事发当下，许多路过民众纷纷上前关心小朋友状况，警消也紧急将人送往医院，幸好只有左脚拇指到脚踝撕裂伤，没有生命危险。TVBS新闻廖中庆、简大成、杨琪，桃园宜兰采访报道。高雄知名的文创市集创办人被爆出拖欠摊商百万元的活动费，而且漏开发票后神隐，而在昨天晚上首次被堵到了。针对这一些争议，他也回应了，但是他的处理方式其实也引起摊商更多的不满，被认为说好像是有炒才有糖吃。而业者原本也说了今天会对外说明，不过记者实际到总公司也发现大门深锁。高雄知名文创市集创办人近期被爆出拖欠上百万活动费都没出面，但建商邀约的演讲活动他倒是没缺席，首次针对欠款回应了。这个我们已经都处理完毕，然后再来的话就是我们公司明天会发那个对外正式的声明。目前在社群上的评论跟内容的部分，其实都是那个厂商其实没有未经查证啊，然后他们也不知道说其实我们现在在活动官网还有一些相关的作业流程，其实他们都不太清楚也不太自信。对于欠款和漏开发票等指控，创办人轻轻带过，晚间在台上大谈自有品牌跟大型活动的经营，而在官网和粉专9月到11月依旧有大型活动要举办招商中。很多人是寄信之后，然后媒体爆出来之后，就是好像昨天可能晚上还半夜才收到款项，但是他也是没有就是说明任何什么。先前就有摊商突然收到点数，控诉业者把摊位的费用递延成点数，不退还现金，被迫要大家继续参加活动，变相把现金拿捏在自己手里周转，让摊商不满。当初向官方群组反映要求退款，迟迟没下文，直到投诉媒体后突然收到退回点数，进一步要求返还现金才成功收取退款，被质疑是有炒才有糖吃。大家的意思是好像不是说你后面给我们钱就没事了，然后你什么都不说，然后你又继续办政府的活动或是大型活动，说好30号公司要公开对外说明，记者实际到总公司却不见创办人，电话不接，员工也不开门，再度龟缩。对于欠款及漏开发票风波，恐怕没这么快平息。TVBS新闻台中高雄综合报道。2024的国庆烟火这一次呢，将要在云林虎尾高铁特定区来释放，而会提前在9月13号的时候释放5分钟，就让民众踩点观赏，同时也好好的先寻找一下哪里看烟火比较方便哦。而另外二姐将会呢，将会在国庆晚会上演出。现在云林县长张立善也说，也希望可以邀请将会来为大家高歌一曲。2024国庆烟火将在云林虎尾高铁特定区释放，预计释放3万发烟火，表演长度将近40分钟。为了让民众抢先体验，9月13号也将提前释放5分钟左右。啊，是不是江慧二姐哈也能够不辞劳苦啊？够邀请江慧二姐也能够来高歌一曲。而在国庆晚会将要复出的二姐江慧，云林县长张立善也说，希望能够邀请她也能在国庆烟火当天到场高歌一曲。国庆烟火提前释放，县府也公布了包括虎尾高铁、虎尾夜市、虎新北路提防、三和国小等11个观赏点，让民众在释放当天可以先踩点。可惜了呢，咱这云林要办那烟火有无？系，大家有连假吼，都计工都休困啊。你们有人请特休礼拜五吗？有啊，有啊，有多啊，大概1/3吧。只不过今年国庆日10月10号星期四没有连续假期，不少民众想欣赏烟火，又不想急忙赶路回家上班，只能星期五选择特休来换一个4天连假。那这段期间呢，县内的7家饭店也配合活动期间会有优惠活动以及折扣，那最多呢可以到7折到8折。那为了留住客人，就是以平常假日的价格去算就。云林虎尾饭店业者表示，国庆日当天房价还是以平日价格计算，虽然相对便宜，但目前订房率大约70%，可能要到9月底民众排假后确定要前往观赏，才会出现下一波的订房热潮。TVBS 新闻张崇敏云林采访报道。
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他的住家还有办公室在今天遭到检调搜索，而他的住家部分呢，在检联搜索4.5个小时左右，柯文哲也在接近中午12点的时候呢，被廉政署给带回。不过，对于检联的动作，其实柯文哲也有受访哦，他直呼自己是坦荡荡的，甚至也要求执政当局一定要说清楚。接近中午12点，柯文哲步出家门，走在检察官前头的他有备而来。先是举起双手，清出动线，更等媒体就定位。好，不要讲话，暂停，安静。要大家安静。住家被检调，大动作搜索4.5小时。柯文哲有话说：今天是台湾历史上第一次，主要在野党的党主席的住家、办公室，还有中央党部也都被搜索。当然，我非常坦荡，我知道我没有问题。我也希望执政当局要清楚的说明，他今天是有什么证据，哦，要做这个动作。只是按往例，已被列为被告的柯主席其实不能公开发言。看看戴着黑框眼镜的检察官江长志阻止柯文哲，但却被怨怼回去。先上车好不好？眼见柯文哲不听劝，号称北检天下第一组的主任检察官江振玉卡了进来，再度要求柯文哲请上车，但也再度被拒绝。检察官无奈，只能看着柯文哲发表谈话。我不会觉得什么，不要预设立场。我们还是希望台湾的司法是可以被信任，但是这样，今天他们既然他们做了，他们就要说明说，他们今天是有什么样的证据，有合理的理由，要来搜索他民众党的中央党部，还有我个人的住家跟办公室，他们要说明。怒呛执政当局，柯文哲火气不小，讲完想讲的，随即被检联等人带上车，准备回廉政署侦讯。只是现场一团混乱，柯文哲一度找不到妻子陈佩琪。陈佩琪在检调协助下，陈佩琪以证人身份跟着被带回金华城案调查，进入深水区。TVP 的新闻，董若俊、邱婉柔台语报道。好，的确哦，这个金华城案持续的在延烧，柯文哲的妻子陈佩琪也被列为金华城案容积率相关的证人。在今天，陈佩琪也手提两个手提包到廉政署。其实过去柯文哲就曾经在公开场合上说过，家里面的钱都是陈佩琪在管，现在也不排除检调是因为这个原因，所以找他来厘清。夫人，不好意思，那个因为周刊有提到您是不是有要去美国这样子，他说是不是因为明天要去美国，所以被搜索？为了调查金华城案，柯文哲住家被搜索，最后一个走出来的是妻子陈佩琪。看到先生身影淹没在人潮，陈佩琪至少说了3次“天啊”，他双手提着两个手提包，试图要挤进这大阵仗内。原来他也要上车，因为他被列为金华城案的证人，同样也要到廉政署侦讯。很快的坐车抵达廉政署，陈佩琪下车后迅速走进去。金华城案首要厘清的就是金流去向，检联找陈佩琪来，会不会是因为节目的第一天哦，印章存折就被他没收了？柯文哲曾在公开场合说过，很心疼太太，因为自己都在外面忙工作，家里大小事包含钱都是陈佩琪在处理。而2018年柯文哲在当台北市长时，陈佩琪指控政论节目诬陷夫妻俩财产申报不实，向电视台求偿，甚至还泪洒法庭。所以如果说你们说我财产来源不明，好像说我以前是利用那个弱势的病人去赚一些黑心钱，我觉得我怎么以后面对我的病人、我的同事？这回爆发金华城容积率案后，上个月28号，陈佩琪在脸书发文为先生抱不平，并再三强调家里钱财都是我在管理，难道我这门禁管理员会这么不称职，让人黑袋子进来空手出去吗？现在继假账风波后又陷入金流疑云，陈佩琪得接受检调调查。不过值得一提的是，身为证人的他带到廉政署的这两个手提袋究竟装了什么？ TVB 的新闻成员吴亚泰有报道。好，我们刚刚有看到柯文哲，其实他的住家在今天一大早就被检调，还有廉政署人员进入搜索，整整搜索了4个多小时。而这一次负责带队的检察官，其实阵容也非常的强大，包含了北检主任检察官江振玉以及廉政署副署长林汉强，他们过去都曾经侦办过检诉黑金的案件，而这也是非常罕见，有大咖亲自带队搜索。前台北市长柯文哲住家被搜索4个多小时后，终于在检联人员陪同下走出家门，被一左一右包围。在柯文哲左边的就是主任检察官。
柯文哲越讲越起劲，检座表情也跟着凝重。他就是指挥廉政署搜查的江振玉，被称为天下第一组中组的主任检察官，专门负责检诉黑金，是私讯所42期毕业，曾经参与马英九教唆泄密案、前检察总长黄世明泄密案、赵峰案、中信金内湖购地弊案，还有普悠玛反腐事故案。另外，相当罕见的廉政署副署长林汉强也亲自到场，他曾经侦办过陈水扁的家族弊案，地检署廉政署带队官都大有来头，要侦办这起金华城弊案。但看看柯文哲步出住家，要大家安静听他说话，便开始受访，这幕让大家都看傻眼，怎么被告可以公开发言呢？北检发声明强调，检察官没有对柯文哲实施拘提强制处分，人身自由没有受到拘束，而廉政署约谈完成后，下一站就是台北地检署。地检署外头罕见架起灰色栅栏，因为网红馆长陈之翰过去曾说，柯文哲如果被乱搜索约谈，就要找人包围地检署。辖区分局下午1点就集结讨论工作分配事宜。不过警方表示，是为了要预先将抗议的民众隔离，预防类似事件发生。连台北市警察局长李希和都亲自到场防止闹事，就怕搜索约谈柯文哲，反而又掀起另一个风波。TVBS 新闻综合报道。而针对金华城的案子，不止柯文哲的住家，包含他在台玻大楼的办公室，在今天早上也被搜索了。不过反而是立委黄珊珊态度却是非常的轻松哦，他神情相对轻松，因为其实这个金华城过去呢也不是他主要的业务范畴。但是议员简淑培就说了，金华城案其实横跨了3届的台北市长，迟迟都没有通过，但是反而是黄珊珊担任副市长的时候才通过，会不会他才是真正的关键那一人？走出办公室，直奔楼梯下楼，但一个转身，黄珊珊又掉头改搭电梯。我们尊重相关单位的调查，他是很高吗？但是我们大概给他什么样的一些证物？主要是对于搜索仪式表示尊重，看似严肃回应，下一秒又说：“不要走楼梯，走楼梯太危险了。”小姐对柯文哲有信心吗？谢谢。神情轻松，这一次似乎没有受到影响。30号一早，检联人员到台玻大楼柯文哲的办公室搜索时，黄珊珊也抵达，联系民众党副秘书长徐辅来开门。虽然门开了，但警报似乎没有完全解除，警报大响让黄珊珊直接笑了出来。直进到办公室后，笑容收起，略显严肃。2个小时的搜索，在检联人员离开后，两人也一起走出。谢谢大家。好，要说一下没有发生过程，没有发生，有在哪里发生？有信心吗？气氛时而轻松，时而紧张。黄珊珊这一波似乎没有受到影响，但台北市议员简淑培持不同态度。因为黄珊珊副市长是在2019年10月上任副市长的哦，那沈庆金他们是在2020年3月再一次的澄清，而这一次的澄清是起的效用。陈淑培指出，金华城容积率申请多次，横跨3届市长却一直没有通过，但在柯文哲第二任期后就同意此案，当时就是黄珊珊任职副市长。陈庆金有没有跟他澄清，有没有找过他澄清过金华城这一件事情，黄珊珊全部闭口不谈哦。如果经得起考验，澄清就澄清啊，有什么不能讲？简淑培认为是有蹊跷，依照黄珊珊的经验，当时为何没有阻止柯文哲违法给出容积率，是不是他才是最主要的牵线人？ TVBS 新闻黄俊武、彭妍兰婷、SNN 小组台北采访报道。柯文哲的办公室跟住家在今天遭到搜索，而检调呢，总共带回了2台电脑主机，还有1箱的证物，不排除里面都是跟金华城案有关联的。而事实上，现在检联人员也查出哦，威金集团的主席沈庆金，他涉嫌行贿议员应小薇，要求他施压柯市府要放宽金华城的容积率。早上7点，大批检联人员现身民众党主席柯文哲的住家，连续按了3次门铃，终于打开门，进到里面进行搜索。柯文哲跟陈佩琪都在家中，同一时间还有另一个地方。松山区的台玻大楼2楼就是柯文哲的办公室，大批检联人员上2楼，却大门深锁，等了将近20分钟，有人来开门才终于进去。
一共搜索了快两个小时，好几名检验人员走出办公室，其中两人各抱着一台电脑主机，还有人抱出一大箱，这些很可能都与金华城案有关联，因为柯文哲办公室从市府移到台博大楼后，里面可能包含市府素材，还有单据，通通都被带回调查。金华城案又有新进度，30号再搜索前台北市长柯文哲以及前台北市副市长彭振声及证人陈佩琪，柯文哲住家及办公室，还有彭振声的住家都是搜查重点。而彭振声已经不是第一次遭到约谈。12号才被传唤到案，前往北检复讯。这回在应小薇、沈庆金收押后有新突破，18天后再度被搜索。检验单位查出威晶集团主席沈庆金涉嫌向议员应小薇行贿高达4740万元，要他施压并游说让柯市府放宽金华城的容积率。柯文哲放行涉嫌图利，应小薇及沈庆金则因为罪行重大被羁押警戒。会议中有说什么吗？金华城案件爆发后，几年搜查约谈了将近一个月，前台北市长柯文哲也被带去厘清，但还是列他自案被告，有没有可能侦讯后再让案情有所突破 ？TVBS 新闻综合报道。柯文哲卷入金华城案，他的住家被搜索，那柯妈妈怎么看呢？其实他今天也有受访，他表示其实还不清楚状况，但相信儿子绝对是清白的，也很无奈自己无能为力。但就刚好有新竹市民跑来关切哦，他们说新竹市先前已经有高虹安的案子，现在又有柯文哲的案子，现在也让新竹形象大受影响。大门深锁紧闭，屋内漆黑一片。民众党主席柯文哲的老家空无一人。金华城案持续延烧，30号一大早，柯文哲台北住处被搜索，如此大动作。柯妈妈虽然因为要照顾住院的柯爸爸不在家，但还是帮儿子说话。这种搜索吼，我是唔知影啦。我的囡仔吼，绝对无做歹代志啦。啊，看伊想，因大家想安怎，我嘛唔知。好好好，你若是讲故意要找伊的麻烦呢，迄就很难料啦。啊，若是讲正常的，我家己的囝，我的囡仔是绝对清白的。自始至终相信孩子，但对于被搜索一事，柯妈妈也无奈表示自己无能为力。啊，伊若要甲办案怎，啊，咱哪有法度？我来讲，这吼唔通乌白共办哦，乌白共办哦是有罪过的呢。事情爆发后，虽然柯妈妈不在家，但外面确实来了许多民众关切。我们民众党的形象啊，对对对，包括你高虹安呐、啊，还有一些的作风啊，嗯，违反了我们新竹市的基本尊严，这我还不来看。我希望检调单位能够彻底把它全部瓦解掉。民众批评高虹安助理费一案，让新竹市的形象大受影响。然而，不止老家，台北住处也有相当多人来围观。关心一下吧，关心骂人像骂狗一样，自己出事了他怎么办？随便逛一逛了，没什么意思啊。因为我们住这附近嘛，所以我每天要去东门市场买菜的时候，我就我会经过一个看，哎，今天怎么这么多人？当地居民只是路过，也被这人潮吓到，还有人拿着自拍杆拍照打卡，说是要来见证这历史的一刻。TVBS 新闻城市民朱光宏、刘婷婷、兰婷，新竹台北采访报道。好，接下来我们来看到这几天一直纠缠日本的台风杉杉，它今天下午从九州出海了，预估在晚间会第二度从四国来登陆。而事实上，这个杉杉台风它的速度非常的缓慢，而且越来越慢哦。九州各地都出现了暴雨，对日本这里也在带来了一些灾情。目前已经造成5个人死亡，2个人失踪，多达91个人受伤。排水孔不断喷水，路面积水淹成小水沟，九州熊本暴雨不停，甚至刮起17级以上的超强阵风，有铁皮被吹掀挂在电线杆上。目前台风杉杉在日本濑户内海缓速慢行，登陆第二天威力还是没有减弱，而且速度越来越慢。進路が変わりやすいのと、滞在時間がすごく長くて、まあ、雨の問題ですよね、まあ、すごく、まあ、雨量が増えてるって話を聞いてるんで、心配してます。杉杉在日本触地后滞留超过一天，周五下午从九州出海，以每小时15公里速度朝东北东移动，在本州四国周围打转。日本气象厅预估，杉杉晚间将从四国二度登陆。台风やっぱ怖いですね。今災害とか本当にね雨の量とかが本当に多くなっているので、どうなるかちょっとわからないんですけれども。
台风连带积雨云活跃，暴风圈外的爱知县、三重县、静冈县也降下破纪录暴雨，多地出现500到600毫米雨量。虽然珊珊在48小时内可能减弱为热带低压，但整个周末日本还是会笼罩暴风圈中。I'm concerned because I obviously do not want to miss our flight back to New York on September 2nd. So we have the 31st and the 1st to be able to get out of Fukuoka.周五，日本6间国内航空公司取消超过730架次航班，影响7.3万旅客。另外，东海道新干线取消东京和名古屋之间的营运，山阳新干线也暂停部分路段行驶。由于台风龟速滞留，日本气象厅还是提醒要严防淹水和土石流灾情。TVBS 新闻报道。珊珊台风在昨天晚上从日本的南部登陆，除了班机受到影响之外呢，在日本的熊本市的企业也非常罕见的让员工放了2天的台风假。有台湾的旅客到游步月玩，但是整个连外道路积水非常的严重，包车的司机绕了3-4个小时才进得去，而且台风都还没抵达，但是东京这里已经是暴雨不断。光听声音就能感受到雨的威力。日本东京雷门浅草寺人潮少了一大半，但还是有旅客撑伞也要摆拍，因为珊珊台风正止步而来。外围环流影响下，东京从29号晚间开始下大雨，风加雨让上野街头空荡荡。虽然雨势一阵一阵，但原本应该人挤人的景象锐减不少。大分县游步院更夸张，民众陈小姐28号从别府到这边，29号清晨5:20手机开始响避难警报。受到台风影响，不止风雨，连外道路积水已经淹到脚踝，还有落石，而饭店也开始淹水。如果我们就是确定都离不开的话，他会帮我们安排，就是晚上住到另外一间饭店，是因为就是我们现在住的这个饭店，它已经有些好像客房已经淹水了，那他不敢确保这个饭店的安全性，因为我们也有曾经一度有停电的情况。好险陈小姐找了包车司机，花了3-4小时绕路来载客，再花2-3小时回福冈，但原本车程只需要1个多小时。民众原本要取消的大阪环球影城，因为台风走得慢，29号入园不仅人潮少一半，下午时段热门设施只需要等15分钟，有的甚至能玩2次。珊珊台风29号在日本9州登陆，有民众说在熊本市已经放第2天的台风假，因为工作性质无法居家办公，但风灾可能让电车行驶。如果员工上班途中发生任何意外，公司得负全责。罕见让没有台风假的日本企业宣布停班，福冈市也紧急宣布8月29号停课一天。今日台风还会继续持着 JR Pass 一路往北，旅客要前往可得做好防台及心理准备。TVBS 新闻小林台报道。镜头转回台湾，新北市有一名男子，他自称挥手拦公车，但是没想到驾驶停下来之后，都还没等他上车就关门离开，这也让他非常生气，直接冲到红绿灯前面拦下公车，还指责司机差一点撞到他。而对此，公车业者就解释了，当下司机有停车，但是没有看到人，以为是有人拦错了，才会直接开走。看到公车进站，举起手拦车，车友停下来，赶快上前拍车尾示意，但没过多久，司机又继续往前开，疑似没看到乘客快步到公车前，但最后还是没能上车。我就跟他讲说，帮我开门，对我讲了2次，他一样无动于衷，不开，不开就不开，对啊，一绿灯就直接开车过来要撞我，因为他帮我等很久。我如果我没有上车，我下班要等30分钟。就是这一幕让当事人没办法接受，只差3-4公尺的距离就要被撞上。当时正中午在新北市板桥民生路上，车流相当大。34岁柯姓男子拦下往巴黎的963公车，要跟客户谈案子，担心错过这一班就要再等将近40分钟才会舍命挡车。他其实有确实做好相关停靠的动作，那也有将车门打开，然后等候乘客。可是因为他可能以往后视镜的方向视觉上可能有一些死角的问题，所以他等候了一小段时间之后发现乘客并没有上车。通常我们的驾驶员在就是站牌区完成停靠站位之后，他离站基本上他是不会再做二次的一个载客。客运业者澄清并非蓄意冲撞，而是司机依规定离站不能载客，当下绿灯起步才会往左切，但可能造成乘客误会，目前驾驶遭到处分，后续会加强教育训练。
乘客指控明明有举手拦车，公车却在眼前开走，害得跟客户约好的时间最后竟然迟到。 TVBS 新闻蔡明勋、高子由、李杰新北采访报道。好，接下来这个行为真的会吓坏附近的人。新北市汐止有一名男子，他因为心情不好就随便把家里的东西往楼下砸，而且还不是小东西哦，包含像是电风扇还有易碎的瓷器，这也让附近的住户胆战心惊，就怕哪一天不小心被砸到。公寓前出现一台破破烂烂风扇，周围还有喝剩的宝特瓶，垃圾满地，门口又不是资源回收区，夸张的还没完，屋檐上还有吃剩的便当盒，满地瓷器玻璃碎片都是被人从楼上砸下来的。回到现场都可以看到东西被丢得乱七八糟，而附近的居民就表示，这些东西疑似都是从楼上这栋顶楼加盖扔的。新北汐止一处巷子里被指控有住户经常乱丢东西，而且都还是从高处向下扔，附近住户很担心砸伤人谁负责，多次向警方报案，30号下午1点多终于带回嫌疑人。那个警察来两趟，第一趟我们来的时候没看到人，第二趟可能又在外面埋伏吧。然后骑摩托车进来的时候，那个三位警员就来进来把他带走。王姓嫌犯坦承犯案，5月才刚搬来这处公寓，辩称因为心情不好才会丢东西泄愤，身上还卡了一条窃盗，警方早有锁定，到住所埋伏待人。过十几天有不晓得啊，没看到啊，因为我们这边我们听到砰一声一出来一看就没看到人了。反正你看这个地板上那些脏东西都是厨余之类的东西嘛。心情不美丽，什么都丢，易碎物家电统统从天降，邻居吓坏，只希望不要再有人把道路当垃圾桶，万一砸到人害受伤，可不是一句对不起就了事。 TVBS 新闻高子由、王湘、新北采访报道。好，接下来这个爱猫人士看了可能会非常生气哦。台南传出虐猫，有一名男子把猫直接丢向围墙，而且甚至拿棍棒追赶，过程全部都被监视器拍下来，邻居看到真的气炸了，还发起了救猫行动。不过事后调查，这名男子说，其实这个猫是他养的，是因为自己的猫跟流浪猫打架，一气之下才会做出这样的举动。黑衣壮汉手上抱着橘猫，一个弓箭步把猫咪直接往围墙丢，没多久又看到橘猫慌张逃跑，又是这位黑衣男手上拿长棍靠近墙边找猫咪，画面全被监视器录下，邻居看到快气炸，控诉男子三更半夜虐猫。那个猫，猫跟人都是一样，都有生命啊。猫又没惹到它，干嘛给它拿起来丢啊？大家都是有生命的，对不对？那我觉得不管情绪再怎么样，也不应该是这样对待一个动物。左邻右舍都傻眼，这里是台南中西区仁爱街一处停车场，有热心民众调监视器要找出虐猫男子，更发起救猫行动，有爱妈把猫咪送医检查，台南市动保处接获通报，隔天也重回现场搜集证据。涉案人坦承其错误行为并深感后悔，猫只目前健康状况尚可，无明显外伤，有爱心人士代为照顾中。动保处也找出黑衣男，原来橘猫就是他养的，不满爱猫半夜溜出去和其他浪猫打架，一气之下动手教训，如今猫咪被爱猫人士送走也很伤心，但早知如此何必当初。另外在高雄市区中正路，民众停红灯看到好几只哈士奇散步，下一秒就出现惊险画面。你看超扯的，都在干嘛？只有一只牵绳，其他5只都很不受控，又是追着骑士跑，又跑到马路中，差点就被骑士撞上。饲主没让狗狗牵绳，不止警方能开罚，动保处最重也能罚15000元。虽然狗狗们散步很开心，就怕撞伤人，饲主可要负起责任。TVBS 新闻综合报道。有家长指控自己的女儿在托婴中心被男同学咬脸，专家就分析了，其实0到3岁咬人很常见，但3岁以上可能就要就医。一名2岁3个月女童被家长送到托婴中心里面托育，没想到却被同班同学给大力咬了她的脸颊一口，整片脸颊上都是齿痕，让家长好心疼。新北家长指控咬人的1岁男童常在班上咬人，同学的手臂和背都被咬，也控诉对方家长没有来主动道歉。其他孩子也遇到类似状况，北部2岁男童脸上被咬好大力，上下2道齿痕，好久都没消。爸爸说，孩子在幼幼班读1年半，有一位女同学抢他玩具，抢不赢就咬人，所幸老师出面处理，对方家长送礼盒道歉，也刚好抽到其他学校，后续就转学。
同样是两岁男童，在屏东学校二度被同一位孩子咬，无法再忍受第三次，家长一怒之下帮孩子转学。因为我第一次我就有去学校，我就说我想要找小朋友聊聊看。我个人觉得没有错，因为他们只有跟我说他们知道小朋友会咬人，但是他们是希望还是可以玩一起。那你不觉得这样子很奇怪吗？在托婴中心里面，零到三岁的孩子，咬人是常见的一个行为表现，常会看到。但是在咬人的部分，我们在托婴中心通常会把它分三个层次来处理啊。专家分析，幼童咬人分三阶段，零到一岁口腔期会给固齿器满足他，一到二岁知道乱咬人，同学会哭，老师会注意，除了制止，还要告诉他被咬的人的感受。而二到三岁因为社交表达弱，有争执用咬来解决，得让孩子学会和同学道歉。三岁以上的孩子还有咬人时，而且很频繁的话，那我们真的是建议会进入到可能要请儿科医生来做专业的评估。专家提醒，如果三岁以上继续咬人，就要就医检查，以免耽误早疗，更会害到其他人，也能避免更多孩子无辜受伤。台北新闻林阳南曹志仁台北采访报道。有一位吕小姐到连锁咖啡厅买拿破仑蛋糕，不过店员居然整条裸装的蛋糕交给她，她很好奇，没有纸盒吗？店员居然说没有。到知名连锁咖啡店外带一条招牌拿破仑蛋糕，想要帮同事庆生，结果蛋糕交到客人面前时，一条裸装蛋糕装在塑胶提袋里，连盒子都没有。一开始是放在那个拿铁的上面，但他就是这样裸装，问了一下店员说：“哎，这个没有纸盒吗？”然后他就迟疑了一下，然后就转头去找那个纸盒，后来转过头跟我说：“我们这边没有纸盒哦。”就说：“那不然我给你带一条蛋糕。”原本只粘着塑胶膜，装进塑胶提袋，半透明，一看就知道是什么。吕小姐说要送给同事庆生，这心意怎么送得出去？光想都觉得尴尬。在拿出来的当下，他就说：“哎，这没有纸盒吗？”他说没有啊，当下他没有给我纸盒。他说安内谁安内。吕小姐补充，购买的分店地点是在彰化花坛，因为同事生日又很爱吃这家的拿破仑，最后只能硬着头皮送。同事看到蛋糕裸装也吓一跳，惊呼奈安内。实际到该分店购买同一款招牌拿破仑，依照包装 SOP， 长条蛋糕不只会装在纸盒内收好，还会有一个纸袋装，包好包满，不应该是整条裸装蛋糕放在装饮料的塑胶提袋里。我觉得店员最大疏失就是他没有先征求消费者同意，他就直接送了。感觉是盒子会比较干净。连锁咖啡店总部回应，长条蛋糕是有搭配纸袋和纸盒的，门店商品的单品售价毛利结构已经有估算进去，会请该店铺加强人员训练。 TVBS 陈宏毅、陈志忠、罗欣彰化报道。南投无双温泉旁边的郡大溪因为溪水暴涨，也导致七名山友受困当地，也提醒大家最近午后雷阵雨下得很大，不要往山区移动。空勤总队出动直升机抵达七名山友待救位置，因为现场地形有茂密树林无法降落，评估后改采滞空吊挂的方式，并出动特搜队员使用救生吊环，一一将七个人吊挂上直升机。空勤总队三十号早上九点多获报，有七名山友因为南投无双温泉附近的郡大溪溪水暴涨，导致受困，申请救援。上午十一点多就成功救出了所有人。根据了解，这支登山队伍六男一女挑战郡大山和无双山践行。结果经过无双温泉旁的郡大溪，就因为暴涨进退不得，只好报警求救，幸好没有人受伤，而且救援及时，再晚就会碰到大雷雨。中央气象署三十号下午两点半，针对全台十一个县市发出大雨特报，其中彰化、台中、南投也发出了大雷雨讯息，提醒要慎防剧烈降雨、溪水暴涨，也同步针对台中太平一带山区发布了暴雨灾防警告。TVBS 黄国军、陈家贵、罗欣，南投、台中综合报道。桃园有机车骑士想要在路中违规回转，结果直接被大货车给撞上。另外在彰化也有八十多岁的阿伯在外侧轨切，同样也是非常危险，直接被撞上。
机车钻车缝，想要双黄线回转，大货车驾驶视线死角，根本没注意到撞了上去，机车当场被压在轮下，幸好骑士及时起身躲过，只有大腿擦挫伤。今前车祸就发生在桃园八德区永丰路上，27岁的机车骑士贪方便，想要违规回转，差点就害自己命丧轮下，让不少目击民众都捏了一把冷汗。而彰化也有一名八旬阿伯骑机车违规鬼切要左转，路中就被大货车撞上，当场倒地不起，还差一点被路过的游览车碾过，所幸附近住户见状马上上前帮忙，及时阻止了更多的伤害，而阿伯送医治疗过后也没有生命危险。另外在台中，这起车祸则是汽车违规了，停在路边的白色轿车没有注意后方的车流，直接起步要转弯，直行机车根本来不及，当场撞上，其实连人带车弹飞到对向，再撞上计程车。巨大的声响吓坏附近的住户，幸好骑士只有轻微擦挫伤，治疗过后没有大碍。而根据交通部统计，今年截至五月，已经有715人因为机车交通事故死亡。提醒汽机车驾驶都应该要遵守交通规则，保障自身的安全。TVBS 新闻综合报道。TVBS 新闻直播回到 YouTube 频道了，提醒您每周一到周五的晚间7点到9点，由新化主播为各位新闻化重点，记得一定要来参加直播。